光影的变化。但是到现在为止，我们已经迈入第五年，光影艺术光之影舞，五年紧跟嘛，五年紧碎。我想第五年当中，年年创新意，年年创新。我们希望带来更多不一样的光影，不一样的主题来带给大家。每一年中秋节的时候，就会想到来嘉义市的北香湖，一起来度一个团圆的月。市长黄明慧和来宾大合照，象征这一次的活动开幕成功。由即将成真火舞团在湖上舞台表演，利用了这个光影编织，点亮北香湖，为活动揭开序幕。那今天是打造历年最大、直径7公尺的巨型竹编竹花月影，将北香湖公园化身成户外艺术馆，也欢迎民众在中秋节的时候来看精彩的表演。